提前上的飞机，然后他们就是带着妈祖他们就那一帮人就过来了。我之前没见过呀，我还有点害怕呢。后来他跟我解释一下，他说妈祖会保佑你。再说正好我也是在海上工作的嘛。他说我还是比较幸运的。说一般他们都是包机啊，或者是把周围这几个座他们都会包下来，然后他们自己来坐。今天说有点着急，完了之后买票就买到我的旁边了，说我还是比较幸运。一会儿我准备下了飞机，我一会儿去买几张刮刮乐。